我太帅了万人爱，太帅了很无奈，天下的风流仔、我太帅了万人爱，太帅了很无奈，天下的风流仔。微笑再美再甜，不是你的都不特别，眼泪再苦再咸，有你。不，赵安吉，你为什么看起来这么的落寞？我知道，一定是你听说了明天家里要来一只新的小猫，哈哈，从明天开始你就不是家里的大王了，你卖萌也没有用，看着我的眼睛，吼，让我把话说完，从明天开始我就再也不用官方的回答了你的废话，哈哈，明天你就是有妹妹的人了，听到了吗？所以呢，我可能要宠幸妹妹一段时间，至于你，听说你是狗带大的，不如把你介绍给陈比方。你知道陈比方吗？就是那个妈妈的好大儿。你就是我的好，好，你也是我的好大儿。好好好，但是明天我就有好二儿了啊！哈哈哈哈！你，我不认识你，你叫什么来着？哦，赵安提。对，今天是我最后一次叫你的名字了。赵安提，赵安提，赵安提。哼，明天就没有你什么事了，睡觉。安提，你懂点礼貌好不好？人家妹妹是新来的，你干什么？妹妹香不香？安提，说你两句不高兴了呗？啊？没说你，说的是谁？啊？说谁呢？看你的鼻子，吃个饭吃脸上，吃鼻子上，还在这睡，睡个觉把窝都能弄脏。服了，怎么着还给我整着忧郁？哎呀，困了呗。抖音。